这个白宫国家安全会议印太事务的协调总监呢，坎伯12号举行了电话简报会，表示了，他说呢，针对中国大陆对台湾的一系列挑衅作为，美国以经济、军事双管齐下回应，数日内将公布新的贸易谈判路线图，要深化台美关系。另外，数周内美军舰呢将穿越台湾海峡，坚守航行自由权利。好，这个最新消息也提供给您。另外，在巴尔干半岛的国家蒙特内哥罗西部的城镇，一个叫做切提涅的小镇哦，经传了大规模的枪击事件，至少造成了11人丧生哦。那么根据法新社的报道呢，在12号的时候，有一名男性枪手在光天化日之下杀害了10名的居民，最后呢，枪手被另外一名路人杀死了。而这场血腥意外发生之后呢，当地民众难以从震惊的情绪中来平复。另外，美国联邦调查局 FBI 呢，日前搜索了前总统川普位于佛州的海湖庄园。佛州法院批准了公开司法部发出的搜索令，文件中显示了 FBI 干员搜索了这个11份的机密文件，部分更列为最高机密，所以呢，川普很有可能涉及了违反间谍法，销毁跟删除政府文件。美国 FBI 大动作搜索川普的海湖庄园，到底在追查什么机密文件？华盛顿邮报日前踢爆很可能和核武有关，如今美国联邦地方法院公布爆炸内幕，当时搜走了11份机密文件，其中甚至有标注为最高机密的文件。 FBI 搜索后的清单显示，当天查扣了20箱物品、照片、一张手写纸条，以及川普盟友兼长期顾问史东的特赦令，还有法国总统的照片以及资料。专家表示，如果核武资料外泄，可能会引爆国安危机，司法部正以违反间谍法调查川普。 Only will it cause exceptionally grave damage to the national security, but only certain people can see it. 川普私人律师表示，由于屋内有监视摄影机没有关掉，所以当时人在纽约的川普以及家人可是在家全程观赏 FBI 在屋内搜索的情形。当天海湖庄园上空还出现了写着6个哈字的布条在空中飞舞，原来是反川人士借此嘲笑川普。但川普也没在怕，搜查短短几个小时之后推出一支类竞选影片，外界普遍认为这是他2024准备再度出马争夺白宫大位的最强暗示。 We're a nation that has weaponized its law enforcement against the opposing political party like never before. We've never seen anything like this.美国政府列为最高机密的国安文件，依法只能保管在特别政府机关内。川普否认有不当的行为，他声称那些文件早就解密，而且按照要求存放在安全地点。记者综合报道。大陆四川彭州呢，13号下午发生了山洪爆发，冲走了多名游客的意外事件。其中来看到一名父亲抱着小朋友侧坐背对着山洪，用自己的身体保护了孩子。两个人坐在河道中的一块大石头上，险象环生。最后两人不敌洪水被冲走了，至今生死不明。另外，在欧洲受到连续多个星期热浪干旱影响呢，莱茵河部分航道水位甚至低到只有40公分，根本没有办法通行，成为欧洲500年来最严重的旱灾。而高温引发的野火灾情同样冲击了法国、葡萄牙等国家。一起来看，野火无止境蔓延，法国西南部熊熊烈焰在一夜间烧毁5000公顷的土地，相当于12000多个足球场。野火高温直逼摄氏1000度，足以将钢铁融化。Meteorologists say the current wave of extreme temperatures sweeping Europe is associated with a robust dome of high atmospheric pressure. Not only does that dome bring hot air into the region, it also suppresses storms and clouds.欧盟在7月发布报告，警告过半数欧盟国家面临干旱危机，其中44%处于警告阶段，9%则进入更严重的警戒程度，农业和能源的难题加剧。EU chief Ursula von der Leyen tweeted Friday that help was incoming for Portugal, Slovenia, Albania, and France.As part of the bloc's civil protection mechanism. 不仅欧洲本土，英国气象局表示，英格兰地区经历了87年来最干燥的7月，连著名的泰晤士河的源头区域也出现比过往每个夏天都要大面积的干涸。干旱现象日趋严重，高温、雨水少、水情相当吃紧。英国政府也紧急颁发禁水令，敦促民众节约用水。
Water companies have introduced bans given the drought conditions, stopping people from watering their gardens, washing cars, or cleaning windows. Even the River Thames has dried up further downstream than ever before.根据卫星照片显示，德国水路运输动脉莱茵河有一段关键水道水位下降到只剩下40公分水深，船只等于无法通行。莱茵河全长1300公里，流经欧洲许多重要的工业地带，整体运输能量都因为干旱受到严重影响。记者陈立新报道。极端气候已经在全球造成了很多的灾害。来看到古巴最大的原油港口马坦萨斯港的一个储油槽，在8月5号时遭到闪电击中，瞬间导致爆炸跟大火。而截至到目前为止，已经有2名消防员殉职，125个人受伤，另外有14名的消防员失踪，生死未卜。而这场火警呢，也让古巴掀起了前所未有的能源危机。海皇、鲍鱼、干贝、XO 酱，它是长时间的细火去熬煮它，把所有的鲜味呢共冶到一炉进去。里面的蛋白质啊，它是鸡肉、牛肉、虾的3倍之多，营养来源更加的丰富。推荐给大家，记得要输入 CTI 567，CTI 我辣7。